我的邻居是腹黑，作者萨空空，播讲易清晨、枫叶。我的邻居是腹黑，第八集。就在我推着购物车向收银台走去时，突然肩头被人拍了一下，我转回头竟发现是林阿姨。林阿姨热情地向我打着招呼，又看了眼购物车说道，小柱啊，你也来买菜呀？哟，你一个人吃得了这么多吗？多。我一低头这才发现购物车中堆满了菜，而且全是那个人喜欢吃的。哎，见鬼了，他都不在了，我干嘛买这么多东西呢？习惯真是害死人。啊，林阿姨，你现在住在哪里啊？我怎么一直都联络不到你们呢？啊，对了，我帮你们找了间坑屋，是我朋友闲置下来的，环境还挺不错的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啊，怎么庄先生没有告诉你吗？啊，告诉我什么呀？啊，庄先生送了我们一套新房子，本来我们不好意思要的，但是他一直坚持说什么我们卖给他的房子是块风水宝地，有个免费厨师很值得。我当时没听懂他什么意思，但庄先生确实是个好人，他私下和我儿子谈了半个小时之后，我那个不孝子就变了一个人似的，发愤图强起来，说要好好学习，今后像庄先生一样当个软件设计师。啊，是哪天发生的事？就是你不在的那天呢。林阿姨不厌其烦地夸奖着庄坤晓，每一声都让我心中一沉，好像有点冤枉他了。从超市回来，我在庄坤晓家门口晃悠了几十圈，终于忍不住将耳朵贴在他房门上，仔细听了许久，里面没有一点动静，果然还是没有回来，看来是真的生气了。仔细想想，庄昏晓没做什么罪大恶极的事，也就是骗了几顿饭而已，还有那个吻。其实往深了想想，我也没有赔呀，更重要的是人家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如果没有他，我估计我都能烧成人干了。唉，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啊，也许他永远都不会回来了。我落寞地打开门，缓慢地走了进去，将菜放在桌上，不住地摇头叹气。你回来了？嗯。我猛地转身，结果速度太快，扭到了脖子，疼得我龇牙咧嘴的。但是就算这样，眼睛也没有闲着，我清楚地看见庄昏晓坐在我家沙发上。快煮饭吧，我饿死了。说完，庄欢晓打开电视看了起来，一副云淡风轻的样子，就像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哦，好。我收起下巴，马上跑到厨房中，乒乒乓啷煮起饭来。菜刚刚端上桌，庄欢晓也不等人叫，自己便吃了起来，仿佛很饿的样子。我悄悄抬眼，几天不见他似乎憔悴了许多，
脸上有淡青的胡茬。林阿姨说，庄欢晓是软件设计师，今年27岁了。本来打死我也是不相信的，可是仔细想想，有些男人确实是看不出年龄的。譬如那些个男明星吧，50多岁还能演20多岁的小伙子，观众也是一样买账的。别的不说，单说这庄欢晓吧，整天都穿着休闲装，再加上我先入为主，确实是很容易让人误解的。他现在的举动应该算是和解吧，我也不好再僵持下去。我便端了盘水果过去，主动问道，你这些天都没在家吗？公司有款新软件出了问题，这个星期都在抢修，今天凌晨才完工。怎么担心我？担心你？你身强力壮的，我干嘛要担心你啊？那你刚才干嘛撅着屁股偷听我屋子里的声响呢？庄昏晓一边说，一边将身子挪近几寸，靠近我坐着，然后把手臂搭在我身后，他的嘴缓缓凑近我的脖子，温温吐着气。这让我紧绷的身体瞬间发热，原来他都看见了。我忙起身准备去厨房洗碗逃避尴尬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咦，对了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脑海中突然出现这个疑问，难怪一直觉得哪里不对劲，现在终于让我发现了，我走的时候明明把门锁得好好的，庄昏晓难道会穿墙术？开门进来的。啊，快还给我！记起来了，在我烧得迷迷糊糊时，曾发现他在翻我的皮包，原来是拿我的钥匙去复制了。我顾不上淑女风范，扑上前去抢，他不给，我们两个在沙发上滚过来滚过去，滚过去又滚过来，弄得头发松散，衣衫凌乱。当最后停下来时，我才发现我正压在庄昏晓的身上，姿势很是暧昧，但是我管不了这么多，双手紧紧抓住他的衣服，命令道，把钥匙还给我。祝婉儿。什么？你走光了。我低头一看，果然，因为在家里穿的不多，领口又比较松，所以一俯身就被庄昏晓给看光了。更悲惨的是，他还抬抬眉毛，似笑非笑地说了句，32A， 我亏了。我眯眯眼睛，将手伸到他腹部以下，轻轻一握，说道，直径2厘米，我亏了。然后趁庄昏晓目瞪口呆之际，迅速夺过钥匙，转过身哼着小曲，潇洒地走进厨房洗起碗来。哼，小样，跟我斗，本女侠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小猪撒腿跑吗？可是我并未完胜。第二天起床后，我正打着哈欠，却惊讶地看到餐桌边上一熟悉的人影。唉，是谁就不用多说了。大哥，你究竟配了多少把钥匙啊？10把而已。10把？快把钥匙全交出来。为什么？难道你能忍受一个外人随便进出你的屋子探究你的隐私？庄昏晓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我没有不欲，我已经把我家的钥匙放在你包里了，
随时欢迎进入。另外，我不觉得我自己对你来说还是外人。那你说，我们是什么关系？让我想想，我们觉也睡过了，吻也接过了，你的胸也被我看了，我的重要部位呢，也被你给摸了。你觉得说出去还会有人相信我只是你的外人吗？你不会真说出去吧？你认为我不敢？我吸口冷气，如果我点头，不知他会做出什么来，但如果我摇头，那就太没种了。正在我进退两难之际，门铃响了。正好就让你看看我敢不敢吧。庄昏晓眨眨眼睛，一边浅笑着，一边转身便要去开门。我立马慌了神，上去拖住他的衣服，可是他的力气太大了，我反而是被他拽着走。不要啊！在我震耳欲聋的尖叫声中，门开了。门口正站着拖着行李箱，一脸疑惑的迟迟。你们俩到底谁强奸谁呀？啊！我明明听见女的在喊不要，打开门一看，却是男的被扒了衣服，啊，实在搞不懂了。哎，对了，他是谁？啊，路人加邻居。哦，就是你照顾的那个小孩啊。来，告诉姐姐几岁了？迟迟恍然大悟，他一边说着，一边伸出手掐了掐庄昏晓的脸。27。庄昏晓平静地回答。迟迟愣了三秒，忽然笑着拍拍他的脸说：“这孩子还挺幽默的。”哎呀，婉儿，我累了，先借你床睡睡。吃饭的时候叫我啊。迟迟说完，拉着行李箱飘飘然走进我的卧室。余下脸色阴晴不定的庄昏晓，还有幸灾乐祸快憋出内伤的我。等到迟迟醒过来，我开始询问他这一个月的行踪。原来他是去了海南。华城没找你麻烦吧？还好，请我吃了顿饭，顺便害我损失了数以万计的白细胞。啊，请你吃饭？他对你说什么了？他说要等你回来，听口气好像是要瓮中捉鳖。你说我是鳖？被他抓到当然是鳖了。哎，对了，华城知道你回来的消息吗？他又不是神仙，再说只不过说说而已，别理他。正说着，迟迟的手机响了，他接起来听了几句，脸马上变色。啊，怎么了？那混蛋去找我爸了。他拿起外套冲出屋子，留下这句气急败坏的话。我睁大眼，这下事情闹大了。不得不佩服华城的神通广大和强大勇气。迟迟刚回来，电话就追到，并且还有胆子去迟迟爸那儿。我早就说过了，迟迟爸可是武术馆馆长，刀、枪、剑、棍、鞭、锤、斧，18般武器样样精通，为人行侠仗义，一副古道热肠，好打不平。西夏弟子个个能力出众，华城就算再厉害，这么一去也是羊入虎口，在劫难逃。到了武术馆，迟迟问明情况，得知华城和他爸正在房间中详谈，立马奔了进去。我心下揣摩着，这老爷子要是听见爱女被人占了便宜，一定会怒火中烧，估计会和迟迟一起教训下华城吧，那种血腥场面
我这种普通人还是少看为妙。我的邻居是腹黑，第八集完。